师、各位师兄师姐，大家晚安。晚安。我今天将我这几年练功的这个成果写了一个新的报告给大家互相研究了。我写的四点啊，第一点就是练功的动机啊，第二点就是练功的过程，第三点就是练功的成果，第四点就是练功的心得分享。首先我讲我的练功的动机。我在民国93年3月的时候，一场大肠癌第三期开刀，已经扩散到淋巴了。做了半年的注射化疗，结果96年11月大肠癌再复发，这医学上叫做已经转移了。不过我已经95年已经转移到淋巴了，所以说再复发又再开刀切除，这次用口服化疗，以及做钴放射线化疗33次。因为长期的缺乏运动导致五十肩每当我左手要举起的时候会疼痛，虽有复健但不能全力，而且无名指这个无名指及小指都会麻痹。于是我就请教了很多位，因为我在做药的，所以有好多医生还有专家，我都请教他们。他们说叫我一定要运动，要火就要动，一定要运动，最好是练气功。所以我就翻开报纸及杂志各家去询问。我在询问的时候，有的说入会费要5万，有的说教一套气功要2万，这我记得在七贤路那边，教我一套气功说要2万。我的朋友说最好有那个法人登记的社团，于是我就各家去观摩，最后选择了救火团6分钟强势气功。我是和我的大女儿一起来，这是我练功的动机。然后我在第二点就是练功的过程。第一天我到教室练习的时候，教练是美惠还有丽芳2位师姐。我那时候的课程是部分不是大文上手，是由部分先教。我开始练九转回身的时候，就会有头晕的感觉。练习学徒就会有耳鸣的现象，而且空气好像都充满在耳朵里面了。练习中脚会抽痛，然后练完后会酸痛。我知道如果这样停下来不练的话，自己会更加虚弱。所以每次回家我都针对自己的状况检讨，调整自己适合的方式。我都每天练习，上课累了就休息。所以说你们新来的人累了就休息练，不要看到我们阿天师一种严肃的表情，他是很同人且的他就是很认真一般艺人认真不过他很同人且。对，他很好。很好，对，他很认真。所以你累了就休息。所以我就很紧张。对，我那时候打了15圈，很多次都休息，半途都休息，不能打，我都半途都休息。经过3个月后，我感觉头痛及耳鸣的现象渐渐的改善，所以我对这套气功产生了非常大的信心。等我稍微熟练以后，我就注意我们各位师兄师姐的打法，他们的动作是怎么样，哪一种招式比较佳、比较好看，而且适合自己，再融合自己的打法加以改进，而且经常的练习。不会的，我再翻开课本图案及录影带。这样进步就持续。第3点，我练练功的成果我刚报名参加这个练功的时候，每3个月就会回医院定期检查，因为我那时候癌症每3个月都会定期检查，每次检查都抽血检查先前的转加。我检查是 GOT、GPT、三酸甘油酯，还有血脂肪，还有高血压、糖尿病，还有CEA、PSA， 这10几种都每次检查，每次都指数都一直转加。目前每项都合格，没有一项不正常的。第二点的成果就是我左手无名指及小指进来的时候因为50肩都麻痹了，以前都常常打针，都躺在病床上打针都麻痹。经过1年多的练习，已经改善了，恢复现在目前都恢复正常。第3点就是每年9月、10月
秋冬交接的时候，常常有气管过敏，我那时候会气管过敏，引起感冒。这几年很少发生，变得很少发生。第4点就最重要，就是我有那个钨60放射线照射，引起尿血症。半夜那天晚上我已经交代遗嘱了，那天尿血很严重的时候，我已经交代遗嘱。连那个隔天早上去妇又看妇又不敢把我收，然后转去那个荣总再帮我做治疗。医生说这种不能根治，说钨60的放射线治疗不能根治的，但我练习这套气功，每年渐渐改善，直到第4年完全注意，到目前为止完全注意，没有再发生血尿，从前后总共4年。最后一点，我专练功的心得分享，钱固然重要，但是身体更重要，每天必须抽空来练习，来运动，最好是练气功，因为我感觉这套气功不但可以增强体力，又可以增加免疫力，使我们体内带氧量增加，活化细胞，比较不会老化。这是我的感觉。你看我们那个毕业师姐就知道了，8年我进来8年，看他们都没老过，真的。第2点就是这套气功老少咸宜，没有危险的动作。所以练功的时候，最主要是保持心情愉快，全身放松。那个老师说放平伤出版弹了，我说怎么跟我讲啊？这个我已经体会到了，这是高手在练。你要练一段时间才会知道让人放平伤出版弹，的确很有效。第3点就是要有恒心，有些动作初期不熟练但勤能补拙，多加练习就能克服。练的时候由柔而进你们一刚才说，一看到知道刚才都在做给人家这个做给人家，要由柔而进，静中带 Q， 再由 Q 带点绵密，就像我们总教练阿天师一样要像他那样，那才是最高的境界不过他是很少看到2年出打一次给你看而已。最后非常谢谢阿天师及各位教练的辛勤的教导好，使我身体恢复的健康感，谢谢。